的这些蓝印花布，现在也已经收了有3万多件。每一块我们都给它进行了这样一个拍照的一个工作。蓝印花布也是这个贯穿于老百姓一生的生活，那么从孩子刚出生时用的五毒纹样的肚兜，到他成长时用的状元及第三子夺魁纹样的这个背面，然后到这个年老时孩子们送给他的松鹤延年这样这种图案的一个美好的寓意。所以其实也让我感受到蓝印花布它不再是一块布，它最后其实伴随着百姓的一生的生活。是希望通过我们这样的一种设计吧，让我们后人，特别我们这个以后的孩子们，也能够在生活当中能感受到蓝印花布，感受到它上面美好寓意的图案，感受到它这样一种记忆的一个魅力吧。